们历时3年打造的全新的换代的问界 M7 来了，全车150多项的声学材料的运用，260多项的噪音的优化，带来极好的静谧性，超越100万豪车的静谧性，带给大家。不仅超过了我们上一代的 M7， 还超过了100多万的豪车。大家看到，售价100多万的豪车，再大的风雨在车里休息也挡不住此刻的安稳。